经文呢，其实有几句话我们可以先留意一下。第七节说，然而我将真情告诉你们，我去是与你们有益的，我若不去，保惠师就不到你们这里来，我若去就差他来。好，这是耶稣对谁说的？耶稣对门徒说的，对不对？那就表示门徒觉得耶稣去对他们好不好？对他们不好，对吧？然后耶稣却告诉他们说，我去是对你们好的啊。那么我们要想一下，耶稣在门徒身边跟耶稣不在，后来圣灵来，这当中有什么区别？门徒得到的益处是什么？门徒得到了什么益处？树一哥其实讲到一个关键哈，差别在看得到跟看不到，对不对？耶稣是道成肉身，他来活在世人当中，然后带着这些门徒，对不对？门徒天天看耶稣嘛，然后看他怎么样子行各样的神迹，看他怎么样子教导，也传递了许多真理。我们相信，除了圣经当中有记载哈，对耶稣所传讲的，不论是预言也好啦，不论是对大众所传的信息也好，因为圣经很清楚的讲，如果要把耶稣所做的事情全部都记载下来，就天地都装不下，对不对？那就表示耶稣一定还有很多很多的事情跟信息是跟门徒们说，但是没有记载下来的。好，那耶稣跟门徒们说了这么多，陪伴他们了三年半的时间，对吧？然后他们也看了耶稣行着许多的神迹，那么耶稣还在世的时候，这些门徒他们要的是地上的还是天上的？地上的，对不对？所以人很困难，就是你单凡只要有看得到的东西，你就会想要地上的。即使耶稣不断地告诉他们说，我的国不是在地上，对不对？神的国不在这里，也不在那里，乃在你们的心里，或坐在你们的中间，对不对？好，所以耶稣去让圣灵来对门徒有意义，是真正能够帮助他们把他们的眼目从地上能够调转到天上。因为耶稣在世上的时候，这些门徒哈，几乎所有的啦，或绝大多数哈，至少是那个彼得这个意见领袖哈，或者是有一些门徒哈，甚至包含犹大卖耶稣的原因，其实也是因为要耶稣在世上能够作王啊。其实门徒们要的还是耶稣能够作王，他们心里面想的就是，哎呀，耶稣带领着他们能够推翻罗马政权之后，他们在耶稣当中的周围，对不对？那你就是行政院长，你就是这个，对不对？就是交通部长，就是大家就排排坐，就是官员都在这里，对不对？都已经排好了。但耶稣不断地告诉他们说，事情并不是这个样子的。所以耶稣去了，然后只等到真理的圣灵来，那么那些门徒在耶稣死后复活向他们显现，对不对？显现之后就叫他们不要离开耶路撒冷，他们就在马可楼聚集祷告了40天之后，圣灵降临。那我们常常提到，圣灵降临之后，在门徒的内心或在他们的当中就产生了一个质的变化。这个质的变化就是，本来在他们中间，耶稣上了十字架之前还在争谁是做大的，对不对？那么当圣灵降临之后，当彼得起来讲话的时候，所有的门徒使徒就站在他的与他一同站立，也就是彼得所说的话就是我们所说的话。我非常的确信，因为这个缘故，所以彼得那天的讲论就有许多的人得救，因为有圣灵的力量，是因为合一的缘故。好，回过头来我们再看另外一件事情。那么耶稣跟他们说，还有好些事要告诉你们，但是你们现在担当不了。这个我们等一下会再细讲，但是我们就可以知道，耶稣在那个时候有很多话没有跟门徒讲。我相信最重要的一个点哈，就是我们刚刚提的，就是耶稣真的是要告诉他们说，
耶稣基督要给他们的国不是在这世上的国，只是他们现在担当不了，就是没有办法承受，然后也听不懂。啊，如果耶稣在世的时候，圣灵还没有来的时候，跟门徒讲说，你们之后几乎每一个都不得好死，你说这些门徒会怎么想？你知道，大家也不要误会，以为跟随耶稣都一定会不得好死，不是这样子，并不是这样，而是当真正跟随主，当圣灵来，圣灵运行在我们里面的时候，我们对于生命会有一个与世人完全不一样的看见，我们对于我们生命的价值就会有一个完全不一样的看见，我们对于永恒会有一个非常明确的确据。我们要晓得圣灵运行在我们的里面，或者是说我们如果真的想要对于永恒有明确的认识，那我们就一定需要圣灵丰盛的运行在我们里面，因为圣灵在我们里面就是一个值嘛，那个值就是一个像是一个据，就是依据，就是你用像兑换券啦，这样子讲好，你有这个你就知道你可以领受那个，或者是一个小小的样品给你，让你能够透过圣灵能够体察，能够感受到天上的状态。好，我们需要有圣灵，以至于我们能够常常的活在圣灵的同在里面，以至于我们能够经历并且认识，那么在永恒的国度，我们这个人会处在什么样的状态里面，而我们这个人处在什么样的状态里面，我们在这世上还有身体拖累我们，对不对？我们的肉体会一天一天的朽坏，对不对？但是我们的内心却要一天心思一天啊。也就是说，当圣灵运行在我们的里面的时候，我们应该要能够验证在圣经里面所说的，就是我们里面的喜乐要加增，我们内心的平安要加增，我们心里的力量要加增，我们内心的爱要加增，对不对？然后我们能够成为和平之子，我们能够与人相处的时候能够带来平安在人的里面，我们应该是要能够验证这些的事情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一点点的显现。但是在我们的生活事实当中，我们却常常发现好像不太像这个样子，对不对？我们心里的平安常容易受到搅扰，我们内心还是常常觉得没有力量，甚至有的时候就坐在那儿突然间就悲从中来，对吧？但是是为什么？这就是圣灵没有真正丰盛的运行在我们的里面啊。所以我们需要认识，那么圣灵事实上就是我们在地上，或者说神运行在我们中间那最真实或者说最直接的神与我们同在的那一位啊。那我们后面会讲啊，接下来会有一段是属于神学的范围，大家听听就好了，听得懂就听，听不懂就大概知道，因为这件事情已经探讨，这些事已经探讨了几百年了哈。那有兴趣可以再去看哈，三一论这正是一个神学争论不休的议题啊。好，我们还是要了解一下，浅谈三位一体哈。圣父就是一切的根源，那我们知道圣子是父的显出，就是耶稣基督啊。所以圣经也告诉我们，看见子就看见父，因为天父是我们所不能见的，对不对？并且父神的能力其实运行在天地之间，在整个宇宙当中，他是用他的万全能能够托住万有，并且也贯乎在这个当中啊。所以我们可以说整个世界其实都是神的能力的运行所形成的。那么神的能力的运行，或者说但他又是我位格的，那他到底是怎么样一位神呢？于是就让耶稣基督来显明，告诉我们他是怎么样一位神啊。所以圣子是父的显出，而圣灵又是什么呢？圣灵就是那真正与我们同在，成为让我们能够知觉的保惠师跟帮助者。也就是我们在这世上，我们来跟随神，主的真理我们接受在我们的心里，那凡是让我们对真理有所感的，对神的爱有所感的，其实都是圣灵的工作，都是圣灵的工作啊。那如果我们用道来说的话，我们就知道圣父就是道，就是真理的本源啊。所以太初有道，道与神同在，道就是神，这道太初与神同在啊。那么圣子就是道的显明，
耶稣是道成肉身，就是告诉我们这个神运行的法则是什么，神的属性是什么，如果他活在我们的面前，他会是什么样子的，这就是耶稣的显现。那我们要了解，其实神所创造天地万物，我们这都是上帝对我们的显现，所以罗马书才会告诉我们说，这个其实借着神所造之物，人就应该心里能够明白，能够意识到有这一位创造主的存在。如果人没有就没有意识到这件事情，其实是人自己内心刚硬，或者我人去拒绝去认识这样的事情。好，那么圣子是道的显明，是真理的显明，那圣灵呢就是道的运行。那如果用太阳来说的话，太阳的本体就是圣父。那现在大家知道太阳其实是离子，它的存在其实是介于三维跟四维之间的，它是等离子体啊，它是很奇妙的。那么圣子就像是太阳所照出来的光，让我们能够看见以及看见一切，而圣灵就是我们所感受到的热。好，那如果要再细讲还可以讲啊，因为我们感受到的热其实是太阳的辐射，然后震动了我们的大气层，使得我们感受到能量，所以还需要有大气层哦，没有大气层其实也是不会热的。好，这是另外一件事。好，那么我们是在圣灵的同在启示跟帮助之下，渐渐认识基督的生命。那么因为父神是人所不能见的，那么刚刚讲耶稣是神的显明，所以我们是借由认识耶稣基督而认识神。但是真正能够让我们认识明白进入的就是圣灵，就是圣灵。所以我们先建立一个观念，事实上真正运行在我们当中，运行在我们心里面的其实都是圣灵的工作。好，那么保惠师是一切恩赐的施予者，本源是众光之父。我们在经文有说，雅各书一章十七节，我们起来读经。各样美善的恩赐和各样全备的赏赐，都是从上头来的，从众光之父那里降下来的，在他并没有改变也没有转动的影儿。好，这里讲到一切的恩赐赏赐都是从父来的，那我们就晓得父是一切恩赐赏赐的本源，而圣灵也是三位一体神的一个位格，对吧？所以圣灵的恩赐像这个哥林多前书十三章十二章十三章那个地方也讲到圣灵的恩赐，对不对？要切慕圣灵恩赐，其中最要切慕的就是做先知讲道，对不对？但是后面又讲我把最妙的道告诉你们，然后就开始讲爱。这一连串我们就要也可以去思想去了解所以圣灵的恩赐也就是父神的恩赐，那么圣灵也称为圣神的灵，对吧？所以圣灵其实就是神的灵，那神的灵运行在我们里面，我们就叫它圣灵。所以你祷告的时候，有的时候会被有一点自己有的时候被自己弄混，就是我到底要跟耶稣祷告呢，还是跟上帝祷告呢，还是跟圣灵祷告呢？对，我是会不会因为叫错人而没有得到回应？会不会有这个困扰？不会的话是很好，如果有的话，那我今天就跟大家很清楚的讲，你跟谁祷告都行了，因为他们是三位，然后怎么样一体，只是我们更加有清楚的观念的时候，我们就知道那么所有的工作都是透过圣灵运行在我们里面的。像耶稣他说，他就是他所说的话就是灵，就是生命。那么主的道其实蕴含着神的灵的运行，那主的道他要在我们里面对我们产生作用，如果我们只把主的道当作一种理论或是知识去接受，那我们就把主的话，把它就是圣灵的那个部分去除掉了。
我们要用我们的心来领受主的话，当我们用心领受主的话的时候，主的话就带着从神来的能力啊，所以我们从我们的内心很真实的宣告神的话语，它就会在我们的生命里面，乃至于透过我们的宣告能够产生对于外在事物的改变啊。声音是很奇妙的，声音连于我们的内心的时候，它就会传递出非常非常大的力量啊。那我常常讲说，为什么同样一句话不同的人讲都不一样啊，然后同样一句话你跟不同对象讲也不一样，对不对？所以我们就了解，那么我们的话语要带着能力，首先我们宣告的必须要是准确的，是从上帝而来的，是合乎真理的。第二个是你真的要相信啊，有的人说我要宣告宣告，但是其实心里面还没有真的相信。那你要真的相信，你要有所本啊，啊，你不要宣告那些上帝没有答应你的事情，对吧？比方说我宣告说我等一下去买一张彩票，然后就可以中1亿5000万。我如果这样宣告，我认为上帝按着我所信的，上帝应该是不会答应我的。好，那我这样宣告其实是没有什么用处的。好，好，那么这样我们大概理就是分享一下圣父圣子圣灵，那再来我们再来厘清这个圣灵的恩赐跟施恩的圣灵。施恩的圣灵是三位一体真神位格中的一位，那我们所得着所谓我们知道内住的圣灵，这是这个施恩的圣灵所赐在我们里面真理的圣灵，或者说是基督的灵啊。那这个关系是什么呢？就好像树跟种子，施恩的圣灵是树的本体，而他赏赐给我们在我们里面与我们同在的圣灵，这就像是树的种子啊。应该说施恩圣灵是树的本体啊。那赐给我们的这个圣灵的恩赐，这个就是树的种子啊。那这种子我们也可以说就是基督真理的灵，因为真理也像种子种在我们的里面，对不对？那么这个种子它蕴含着本源一切的基因，对吧？也就是说这个种子蕴含着本来那棵树所有一切的基因，它如果能够长大茁壮起来，它就会长成跟原来的树相似一样的状态，对吧？所以这颗种子它是不是一个完整的存在？是。但这个完整的存在它还没有显明出来，还没有长出来。因此我们领受这个圣灵的种子，我们要期待它能够长出来，还需要许多其他的条件配合。好比我们需要我们的心是好土，对吧？我们需要让神按时的浇灌，按时的除虫，按时的施肥，乃至于按时的修剪枝叶，对吧？好，因此我们领受这个主的道，领受这个基督的救恩在我们里面，这是一个起点。我们还需要让主的真理能够渐渐的成长茁壮，因此圣灵在我们的生命当中还需要做许多的工作啊。那么圣灵也会透过各样的方式运行在我们生命当中，使我们能够蒙引导，得着启示和各样的能力。例如圣灵会赐下祷告的灵、启示的灵、智慧的灵、喜乐的灵、刚强的灵等等。那么透过圣灵所赐的各种各样的灵，使我们能够渐渐的真知道它，就是知道真理，那也帮助我们能够让真理在我们里面渐渐长成，能够渐渐变成基督的荣形啊。所以这里讲到几个面向啊，有那三位一体的圣灵，对吧？其中的三位一体其中一个位格的圣灵，那么有圣灵住在放在我们里面，那如同种子一样的基督的灵，这就是圣灵住在我们的里面。然后有圣灵运行在我们身上，有启示的灵，有这个刚强的灵，对不对？有平安的灵，各种各样的运行在我们的生命当中，这些是要帮助我们，使我们里面那个真理的种子
能够渐渐的长大，能够渐渐的茁壮起来，使得我们里面那属神的生命渐渐的茁壮。那我们也晓得，我们里面生命的茁壮其实就是真理生命的茁壮，对吧？而真理生命的茁壮也就是基督生命的茁壮，基督生命的茁壮也就是圣灵能力或是圣灵基督的灵在我们里面的茁壮。所以它其实是同样一件事情，只是用不同的方式来去描述它啊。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基督的灵，罗马书八章九节，我们一起来读，请。如果神的灵住在你们心里，你们就不属肉体，乃属圣灵了。可人若没有基督的灵，就不是属基督的。罗马书八章十四节，因为凡被神的灵引导的，都是神的儿子。你们所领不是奴仆的心，仍旧害怕；所受的乃是儿子的心。因此我们呼叫阿爸父，圣灵与我们的心同证，我们是神的儿女。好，在前面这段经文当中所说的心，原文其实也是灵啊。那神的灵也就是圣灵，神的灵住在我们里面，就是刚刚说的存在我们里面的圣灵，这里就称它为基督的灵。那么基督的灵要成长起来，就是要我们成为基督嘛，对不对？所以这个灵也就是前面所说基督生命的种子，也就是在信心当中领受基督的道。那么有属基督的灵，就会有一个现象，就会有想要长成基督的认识跟渴求。好，所以我们先建立一个观念，有圣灵运行在我们里面，那么就是有基督的灵在我们里面。有基督的灵在我们里面，就会让我们渴求希望能够成为基督。啊，所以当圣灵运行在我们里面的时候，应该要达到的一个功效，或者说圣灵真正要做的事情是什么？是让我们生命想要长成耶稣基督的样式。啊，所以圣灵的运行呢，它的首要的工作并不是让我们能够看感觉或者是行许多的神迹异能奇事，而是要我们里面渴望能够有基督的荣美，有基督的生命啊。好，那么基督的灵要成长，还需要圣灵在我们接受耶稣基督之后，继续不断的用各样的灵运行在我们生命里面啊，就像刚刚讲的祷告的灵啊、启示的灵等等。那我们也可以说，一切圣灵运行的主要作用，就是帮助我们里面基督的灵得以成长。那么耶稣基督在世上传道，刚刚讲我们知道跟耶稣相处最多，听耶稣传讲，看耶稣作为最多的就是门徒。所以耶稣真正做工最多的，其实就是在这些门徒的身上。好，那么耶稣传讲信息的目的，是要人能够认识真理，能够认识基督生命的样式，并且能够追求经过十字架而得以成全的基督生命。所以耶稣把基督的真理的这个种子放在门徒的心里。那我们看到当耶稣离世升天之后，圣灵运行降临在门徒身上，他们的心或者说生命就有了质的改变，他们才真正认识真理，得以活出基督生命的荣美跟力量。那这也就是神儿女的实质。所以圣灵的运行也可以说就是罗马书八章十六节圣灵与我们的心同证的功效啊，就是圣灵运行在我们的里面，那么我们的生命就能够有质的变化，而这个质的变化就让我们能够就是从圣灵的工作跟我们里面的认知能够相互对照，所以于是我们知道我们是神的儿女啊。那再讲的更清楚简单一点，就是你怎么知道你是神的儿女？就是你在圣灵的工作当中越来越像神，越来越像主，你就知道你是主的儿女。而且你知道上帝所做的事情就是要我们越来越像主，你有这个认知，那你就会渐渐的看见你的生命往这个方向前进。那你看见你自己的生命改变，你里面就有确据，就有把握，
就是你知道上帝所做的事情跟你的生命在前进的事情方向是一致的。我们如果没对真理没有清楚的认识，那常常我们所要的跟上帝要做的事情是不一样的。那在我们里面就一天到晚要靠神迹奇事来去证明上帝在，然后好像上帝很爱我们，如果上帝不照我们的，我们就觉得上帝不爱我们，那这样我们的信仰就会很辛苦啊。好，到这里还可以吗？大家 还醒的吗？好，好了，最困难的部分已经讲完了啊。那我们就要来讲啊，所以前言是最困难的部分。好，我们就要来讲，那么圣灵工作的这个目的是什么？就是引导人进入真理。那引导人进入真理呢，首先第一个他所做的事情就是显明主的同在。在约翰福音十四章十六到二十节这一段，我要求父，父就另外赐给你们一位保惠师，叫他永远与你们同在，就是真理的圣灵，乃世人不能接受的，因为不见他也不认识他，你们却要认识他，因为他常与你们同在，也要在你们里面。我不撇下你们为孤儿，我必要到你们这里来。来，再往后，还有不多的时候，世人不再看见我，你们却要看见我，因为我活着，你们也要活着。到那日，你们就知道我在父里面，你们在我里面，我也在你们里面。啊，到那日是哪日？是圣灵运行在我们里面的时候，对不对？我们不要想说到那日是我们离世见主的时候，啊，是圣灵运行在我们生命当中的时候。好，那我们就看到耶稣在世上陪伴门徒，跟门徒一起行动生活，教导天国的真理，回应门徒所面对的环境跟生命的难处，对不对？我们可以想见那时候门徒很方便，有问题的时候就来问夫子嘛。啊，而且他们对于耶稣的依赖真的很厉害，我们知道在那个他们船上明明好多人都是渔夫啊，然后起大风浪的时候他们去叫谁？对，耶稣是木匠啊，他们不是应该对于这个驾船他们才是专业嘛，对不对？但他们搞不定的时候他们还是去找耶稣哈，所以耶稣在他们当中应该是很好用，对不对？各种各样的事情都可以去叫他啊。那么这个当耶稣离世升天的时候，其实门徒还是需要主的带领，所以耶稣求父赐下保惠师，保惠师来在我们的心里，就是要显明耶稣基督的同在。所以十九节说，世人不再看见主，门徒却要看见。就耶稣他在世上的时候，那些可能不信他的人也会看见他们，这是他外在的形体。而当圣灵来的时候，门徒要看见，要在哪里看见？要在灵里面看见。那么透过圣灵的工作，就让人知道耶稣基督的生命仍然活着，并且知道主仍然活着。这是什么意思？就是过去门徒随时想要找耶稣的事情，现在可以随时找谁？找圣灵。然后他们会知道，因为耶稣就是圣灵是主求父赐下来的，所以圣灵会按着主的意思来愿意回应他们。好，好，那么圣灵除了显明主的同在之外，他的工作还有指教跟赐平安。约翰福音十四章二十六节，但保惠师就是父因我的名所差来的圣灵，他要将一切的事指教你们，并且要叫你们想起我对你们所说的一切话。那在这里就让我们明白，圣灵的工作也包含指教。那指教是什么呢？就是告诉我们，圣灵会如同耶稣跟门徒在一起的时候，在生活当中帮助我们能够按真理而行。那圣灵指教的方式是什么？是让我们想起耶稣所说的话，也就是想起主的真理。所以这样的指教也是显明主的同在啊。那这里就牵涉到一个问题咯，如果我们期待能够真正的经历到主与我们同在，那么
这个圣灵来是要显明基督在我们生命当中，显明主的工作的。那么圣灵的工作是让人想起主对我们所说的话语。啊，那现在对我们而言，主所说的话语在哪里？在圣经里。那你要有得想起才想得起来嘛，对吧？如果我们里面都没有神的话，那你要圣灵怎么提醒你？啊，我们里面如果没有神的话，然后我们觉得我们让圣灵提醒，常常就会被别的灵提醒，然后被自己的肉体的私欲提醒。啊，这个举一个例子，但是因为很多人都会在这个错误，就是说这个状态里，所以好吧，还是举一下啊。比方说，圣经有没有任何的话告诉你说你的公司会赚钱还是会赔钱？没有啊。但圣经却有话告诉我们要按照真理而行，对不对？然后要在爱里面，要在清洁当中，要在这个就是正确，要用正确的方式，然后会提醒我们在哪里有问题，对吧？所以常常我们有的时候会看到有一些人就是寻求说，哎呀，上帝给我一个应许，就是我这个投资一定会赚大钱，或者是我这个公司一定会怎么样怎么样，或者是上帝应许我们说，哎呀，这个人之后一定会爱上我，或是怎么样。那么这个都是比较危险的这个寻求，因为圣灵运行在我们里面会提醒我们的是，把我们预备成为神所喜悦的人，然后我们相信上帝的带领，然后我们在就是说真理跟圣灵的同在当中，我们做出我们的选择，于是我们能够靠着神坚持持守在这个选择里面，这是圣灵的工作。啊，那当然有的时候我们在生命还幼小的时候会经历一些我们认为比较神奇的事情，这是为了，这是上帝为了让我们知道他是神，而且他爱我们。但是我们不能够永远停留在这个阶段，我们要愿意让自己长大成熟。那一个生命长大成熟的人，他体察神的心意，在他的心里他就知道上帝要什么，他自己就知道他应该怎么做。他在不确定的时候，他到神的面前来跟上帝做一下确认，然后更多的来问神说，如果是上帝你会怎么做，你期待我怎么做。但是他心里面应该是有一个明确清楚的方向，他知道他这个人的生命他应该在什么样的状态，他知道他急躁起来愤怒起来一定是不准确的， 他自己会知道有哪些事情他需要去排除掉，然后再来问神。一个生命不就是说幼小的人，他就会把各种各样的情绪啊愤怒啊全部都搅在一起，然后跑来问上帝一个让上帝很难回答他的问题。啊，我想弟兄姐妹可以了解我想表达的嘛。啊，我们不是不能够经过那个阶段，但是我期待我们教会弟兄姐妹，我们要认识到我们是要经过那个阶段，不是一直要停留在那个阶段，不是在那个阶段才显得我跟上帝好像很亲密，不是，而是到了后来你会看到上帝真的是期待透过你的生命能够成为许多人的帮助，而神要不断的预备你，不断的塑造你，使得你所到之处能够显出基督生命的荣美，以及从神来的力量跟爱。那当我们有需要去做的时候，那我们在神的面前我们也会有智慧，知道怎么样子安排处理我们的身体，让我们能够在一个好的状态里面。啊，好比对我而言，这个其实我还是知道怎么样子让我自己在非常忙碌的状态下身体还可以更好，但只是我还是不够坚强能够去做，这是我的软弱，对不对？比方说我应该很有意志力的每天去跑步跑个40分钟，啊，我一定可以有时间跑40分钟的。如果要说我没有时间跑40分钟，那是我是欺骗自己也是欺骗大家，因为就是我懒。好，
但是在这个当中，我们也是要学习，对不对？比方说，怎么样子能够让我们的状态能够更好，以至于当真的上帝把越来越多事情托付给我们的时候，我们能够有智慧、有力量，能够去承担，能够去承接。啊，好，那这个其实是上帝期待我们的生命能够渐渐长大成熟的一个状态。啊，好，那刚刚讲到圣灵的同在，其实会透过指教来显明主的同在，应该说圣灵的工作啦，啊，会透过指教来显明耶稣基督的同在。那么后面二十七节还会告诉我们，耶稣留下平安给我们，这个平安不像世人所赐的，而是神透过圣灵运行在我们里面的。那么世人所赐的平安是怎么样的平安？是基于外在环境的平安。一旦外在环境有所改变的时候，这个平安就会失去了。甚至于外在环境都还没有改变，当人害怕环境改变的时候，这个平安就怎么样，就失去了。那圣灵与我们同在的平安是什么？就是我们知道圣灵与我们同在，我们就知道主与我们同在，神与我们同行。所以不论面对任何的环境，我们知道神必定为我们开一条又新又活的道路。啊，就像这个台北的会堂，也顺便跟大家报告一下哈。这个故事是这样，在今年四月份的时候， 那时候呢、我们全家人跟老牧师师母啊，红会上面也都在啊，正在台中日月潭家庭旅行。然后突然间我接到房东的讯息，说他们确定要卖，所以不能够再续租给我们了。那时候我想说时间还早嘛，因为我们的约其实是到明年的五月，所以我就说好，那我们就看看怎么处理。所以我也没跟弟兄姐妹怎么讲，对吧？因为在我的时间表里面，可能是差不多在感恩节的时候我才要开始跟大家讲，对，然后可能在春节前，啊，开始积极的找房子嘛，否则的话我们现在找到明年我们也不能够怎么办啊。好，然后到了六月份呢，房东太太突然间又打给我说他们希望，就是说他们马上就要卖了，就要挂牌了，啊，那我就说好吧，那你们挂牌，所以他们就要有人来看房子了。那我想说好吧，那还是这样啊，那你就你要看就看嘛，要挂牌就挂牌，所以他们也就开始卖了。然后到了七月份的时候，突然间跟我们讲说他有一个潜在的买家，但他不愿意等到明年五月。然后后来那房东太太还直接来找我们，我就跟马长老跟他一起谈。那当然他也是主里的姐妹嘛，那他也恩待我们这么多年了，好，那我们也很愿意体恤他的困难，好，所以我们就说好，那我们就移到明年的一月十五号之前搬空。好，然后过前几天，上个礼拜他又很紧张的打电话给我，跟我讲说拜托我们一定要1月15号前搬空，所以因为违约的话他要赔违约金啊，要赔1000万，他说这个现在他没有办法。我就说那个我们说1月15号我们就会1月15号前搬空，然后在七我们是7月份才开始看房子啊，现在才8月20号嘛，那我总共看了6个还是7个地方。那么其实就在八月初的时候，我跟令田师母那天我们两个人就走路，因为那天刚好约的都在南京东路沿线，我们就走路从小巨蛋走过去看了3个地方，然后就最后就看到我们的这个地方。那其实到那个地方我就感觉这个地方就是神为我们预备的，然后后面我们就再让马长老啊、基西啊几个同工就是有再去看过，那基本上也就明确了这个新的地方。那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地方室内大概75平，啊，月租呢从13万含税呢跟房东谈到12万含税，然后还带一个机械停车位。然后呢，我们希望直接签5年的约，房东也答应了，而且还答应呢5年他不涨房租。然后呢，他本来给人家装修期呢，据房仲说他最多给一般都给人家2-3个礼拜。极限可能得给到1个月，我一开始跟人家说希望能够最少谈到45天，但希望能够2个月，
然后那个房仲跟我面有难色，我就说啊啦，你帮我谈谈看。结果他第一次先回复我说45天房东 OK， 然后隔了2天又打电话给我说2个月房东 OK。啊，所以我们所开的所有的条件哈，房东都答应了。所以呢，应该是这个礼拜我们就要跟房东签约，9月1号开始算装修期，11月1号我们就可以搬进新的地方了。那本来是谈45天，对不对？所以是10月15号。那我还跟原来的房东说，那你那半个月就不要算我们房租吧。然后房东也答应了，也答应啊。那我要说的是说，整个过程我们感受到的好像是步步逼近，对不对？就是时间越来越短，然后这个现在万物都在涨嘛，啊，然后我们所缩限的范围又是那一小块，啊，基本上我就是说这个往南呢，大概就是南京东路到八德路极限，往北就是民权，然后往这边呢就是这个我画得很死哦，我只画到光复北路哦。然后往西呢就是复兴北路，我就只圈这一块，就圈了这一块，这一块其实就租房子来说很小啊，就圈了这块。然后我们看了好几个地方，那个商业大楼哈，反正有开16万的，有开22万的，然后16万的你还要送案申请，他还要审核看租不租给你啊。结果我们到了这个地方呢，真的是很适合我们使用，而且那个房东才刚把所有的冷气都换新了啊。那所以我要说的事情就是，在这整件事情的当中，在我们的里面是很有平安的，而这个平安不是世人所赐的平安，因为按照世人的想法，那么环境这么多的变动，对不对？那我们应该会着急啊，慌乱啊，或者是觉得有压力啊，种种的。但是我们就是相信神，然后我们相信上帝一步一步的带领我们，结果上帝就在比我们想的还要更快的时间之内，让这件事情成就了。啊，所以对我而言，我觉得，哎呀，我有点措手不及，怎么我人还在上海，人家就要跟我签约了？啊，我还想说，好歹也要让他多谈几天吧。我觉得我条件开了，其实这个他们愿意答应我们个2-3样就已经很不错了，就居然所有的全部都答应，而且房东自己要求要去做这个合约的公证，啊，那意思就是他5年之内是不能够跟我们解约的。哦，那也先跟陈小晨弟兄姐妹，我们这次会用比较省钱的方式做，所以我们整个搬家预算就会抓在100万以内。我们当初搬过去这边大概弄了270万哦，然后台北那边大概弄了200万。我们那个也是一个神机啊，我们在半年之内弄这边跟那边，啊，对吧？所以上帝能够带领我们，那一次这一次能不能带领我们，一定可以，对吧？那当然也需要弟兄姐妹我们同心合意在这个当中，虽然我们希望努力的省钱哈，但是我们还是希望我们能够有一个好的地方，让弟兄姐妹能够好好的聚会。好比我们把这个地方弄起来，现在在这个社区当中就成为许多人在这里面可以得到祝福，能够得到安歇的地方啊。好，来，这个是岔出去的。那再往下讲圣灵的工作，再来就是要光照圣徒的心。在约翰福音16章8到11节之前有，就是我们今天主题经文哈，就是让我们要为罪、为义、为审判，自己责备自己。所以圣灵的另外一个工作，就是让我们对罪有所察觉，让我们能够看见真理的方向，并且让我们能够对永恒的事情有所感。那么有所感，就让我们能够自己责备自己。人能够自己责备自己，可以说就是天良的恢复，就是属神的良心被医治，以至于你能够知道，按着神的真理，我们在生命当中有哪些事情是还需要调整，还可以进步的。
而我们天良的恢复，我们能够自己责备自己，就能生出没有懊悔的悔改来。我们一起来读哥林多后书七章十节，请。因为依着上帝的意思而忧愁，就生出没有懊悔的悔改来，以致得救。什么叫没有懊悔的悔改？什么叫没有懊悔的悔改？就是你愿意改变，而你相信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我们过去曾经有问题，曾经有困难，但我们按着神的意思而忧愁，就是我们面对真理，我们来处理我们的心。面对真理，处理自己的心，让自己的属肉体的本性上十字架的时候，会不会忧愁？会。会不会难过？会。但我们愿意这样子做，就会让我们生出没有懊悔的悔改，就是你就不需要为你过去的事情而懊悔，而你能够真正的改变。而这样的改变是让我们能够真正得救，得救就是得帮助，使我们能够真正得帮助的关键啊。那么圣灵的光照会让人畏罪、畏义、畏审判，自己责备自己。首先畏罪就是让人认识何为罪，以及让人能够相信救恩。圣灵来是显明见证耶稣，并且在人的内心见证耶稣的救恩。所以圣灵的工作除了刚刚说的让人意识到自己的问题之外，还能够帮助人能够明白并且能够相信耶稣的赦罪之恩。所以呢，一个人能够醒悟并且愿意悔改，相信耶稣的救恩，这并不是从逻辑理性来的，这是从圣灵的工作来的。当我们里面这个也应该这样说，所以另外一面呢，如果我们里面失去对于罪的感知，或是失去对于救恩的认识跟盼望，乃至于我们滥用救恩，也就是我们明知故犯，那其实这就是圣灵在我们生命里面的运行不够丰富的现象，这是我们需要警醒，需要能够调整的啊。那人很容易呢，这个口头上承认看见自己的问题，但却不愿意真正的承认这是我的问题。好，本来我们都会嘴巴讲说，哎呀，我也有不好的地方，但是我们常常心里面并没有真的觉得我们有不好的地方，我们都觉得我虽然有三分错，但是七分都在你身上。好，那么一个人生命还幼小的时候，他就容易处在一个严以律人、宽以待己的现象的状态里面。好，我们讲说人的生命从幼小到成熟可以有三个阶段。第一个幼小阶段就是这个对待别人很严苛，然后对自己很宽松。那么第二个阶段呢，就稍微成长一点的，就是你用一样的尺度来对待别人跟自己。所以严以律己的人对别人也会怎么样？严厉。然后宽以待人的人对自己就更加的宽容，就会变成两个比较极端的一个现象。所以你会发现哈，当生命处在这样的状态的人呢，他给别人很大的压力，给自己压力怎么样？更大。然后呢，对别人富有很多，他就是说好像很怜悯很同情，觉得都没关系的人呢，对自己呢更是超级好啊，没有任何自我的要求。那这两个它仍然都是生命成长的过程。那再来要长大成熟，就要进入到什么呢？严以律己，宽以待人。而严以律己并不是对自己很严苛，而是真正让自己能够面对，就是我是要追求完全的，进入到追求完全的状态。然后对人呢，是知道人的困难而能够忍耐宽容，以恩慈相待，不去论断人，在爱里面祷告扶持。所以一个成熟的人面对自己，他是不容许自己生命当中有一点已知的问题在他的生命里，而他处理自己生命的问题是在主的宝血跟上帝的恩典当中，但是他愿意不断的更新变化，他不让自己停留在属肉体的这个
欲望里面，或者是属肉体的状态里面，他要从这当中离开。那么他所需要的决心，所需要的力量，他就会切切的来恳求神，而且他会知道他寻求帮助，让人来去，或让环境也来帮助他从这当中能够离开。而这样的人向上帝祷告，神就会回应他，对不对？比方说脾气不好的人，上帝怎么处理？啊，对不对？我们要想一下，我们常常讲说，是啊，求你改变我，然后呢？啊，然后当周围有一些事情让你气得要命的时候，我们又来埋怨上帝，对吧？有上帝，你怎么让这个人在我身边？为什么让这个事情这样子发展？啊，就让我很难过。但是偏偏这就是上帝已经在回应你的祷告了，以至于让我们能够有环境能够去操练。啊，好，那么。我们刚刚讲说，一个生命渐渐成熟的人，他这个追求自己生命的完全啊，但他又是知道这是在神的爱跟恩典当中，让自己能够真正渐渐的改变。然后面对别人的时候，他有忍耐跟宽容，但是这与不觉得有什么问题而不论断，这有很大的不同。也就是说，真正的在神爱里面的不论断是包含忍耐的，所以神对我们是什么？忍耐宽容，对吧？我们不要忘记了忍耐这件事情。如果面对一件事情你不需要忍耐，那其实可能表达你不觉得这件事情有什么问题。就是我们知道事情这样不好，但是他现在还不能够改变，于是我们忍耐，然后宽容他，等候他，但是我们在真理上却是没有妥协的。啊，我们如果没有在忍耐里面，那么我们可能就在真理里面妥协。啊，我们有没有那忍耐会不会忍耐的比较习惯一点？也会啊，就是你的身量长大成长的时候呢，这个就像这个。你往海里面滴一滴墨水，看得出来看不出来？看不出来嘛，对不对？你倒一大桶滴下去，看得出来看不出来？也看不出来嘛。所以当你的身量大的时候，你就能够容纳许许多多的事物。好，好，那么为义是什么呢？为义就是让人认识何为义，看见真理，看见方向。所以为罪自己责备自己是知道何为罪，为义自己责备自己是让人知道何为义。那我们就知道耶稣跟门徒同在的时候，门徒看见耶稣也就是看见真理，那么耶稣会指教他们何为义。而当耶稣离世升天之后，门徒看不见耶稣，就失去了生命引导的榜样，对吧？那么直到圣灵降临，他们才重新认识明白真理，借着圣灵知道何为义，就如同耶稣亲自带领门徒一样。所以圣灵运行在我们的里面，也就如同耶稣亲自带领我们。然后最后为审判，这是让人知道何为永恒，免于疑惑。那么圣灵来是让我们知道这个世界的王已经受了审判。这个世界的王受了什么审判？这世界王受了什么审判？啊？就是未来要被消灭的审判嘛。那么在永恒当中会被消灭，就是表示确认世上的追求是虚空的。啊，就是这个世界已经被审判，被判断为虚空了，我们的心里就不要再受这些事情所影响，所困惑。我们在这世上所有经营的一切是拿来让我们用的，但是要用在哪里，这是我们要去思想的。我们要用今生这些短暂的，包括我们的才干也好，恩赐也好，金钱也好，来成就关乎永恒的事情。啊，那如果我们能够清楚的明白，或者说圣灵运行在我们里面的时候，我们就会知道这个世界的王是要被丢到火湖里面的。那我们对于这些事情越清晰，我们就不会陷入一切虚妄的没有益处的世上的追求，使得我们能够坚定的知道要追求永生。
啊，那你知道要追求永生这件事情，除了对世界财物的追求之外，再来呢，第二个更有挑战的是对于世上名声的追求。啊，所以保罗说，这个他看万事如同粪土，我要得着基督为至宝。然后他也说，这个美名恶名在他看来都是什么？极小的事情，就是有人觉得他好，有人觉得他不好，但这都不是他在意的事。好，那么当我们能够为审判自己责备自己的时候，也能够让我们更清楚的知道，那我们生命当中真正重要的事物是什么。好，那么再来，圣灵的工作就是使我们真知道。那我们要真知道两件事：第一个是真知道主的恩召；第二个是真知道主在真理里面的旨意。以弗所书1章17-18节，我们可以读一下。来，请求我们主耶稣基督的神，荣耀的父，将那赐人智慧和启示的灵赏给你们。使你们真知道他，并且照明你们心中的眼睛，使你们知道他的恩召有何等的指望，他在圣徒中得的基业有何等丰盛的荣耀，并知道他向我们这信的人所显的能力是何等的浩大。好，那么圣灵运行在我们里面，我们能够真知道他，那要知道什么呢？我们对于我们的恩召有什么知道呢？我们对于神在圣徒中所得的基业有何等丰盛的荣耀有多少的知道呢？然后我们对于神向我们这信的人所显的能力有何等的浩大有多少的知道呢？啊，我们是不是真知道了？这个是我们今天要问自己的一个问题啊。而我们要知道这些，我们都需要智慧和启示的灵。我们知道这些，才能够让我们活着能够有明确的盼望，能够让我们真知道神爱我们，然后神因为爱我们的缘故，为我们预备这一切的丰盛，使得我们在面对挑战的时候，能够做出正确而且美好的选择跟回应，并且晓得我们追求基督永恒荣耀的价值，然后知道这些，也能够帮助我们不灰心、不丧胆。所以圣灵来，除了这个基督的灵之外，还要赐下智慧启示的灵，使我们能够真知道他。啊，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我们需要在我们的灵修，在我们的属灵生活当中，我们要把这个祷告放在我们的祷告里面，求主帮助我们能够真知道他。太多时候，我们的痛苦、恐惧，或是我们生命不能改变的恶，我们让它一直停留在我们的生命里面，是源自于我们其实没有真知道它，没有真知道这个永生的指望。啊，当然，这个知道呢，它其实有内在以及上帝的启示的知道。当你的里面有神的灵丰盛的运行的时候，你就会知道，当神的灵与你同在的时候，那个状态是什么。于是你就能够真知道它。那么，当神这个运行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我们也会看到上帝在我们的环境当中为我们有许多的预备。那我们就会真知道神顾念我们的需要，而我们的眼目就可以定睛在就是永恒跟生命的事情上面。那么再来，我们要真知道主在真理当中的旨意。约翰福音16章2节，那边告诉我们，人要把你们赶出会堂，并且时候将到，凡杀你们的就以为是侍奉神。他们这样行，是因未曾认识父，也未曾认识我。那在今天的主题经文就读到，耶稣他有许多的话是还没有说的，对不对？没有说是因为门徒当时担当不了啊。那对我们而言，会不会也有一些话是我们的神暂时还没有对我们说的？因为我们现在还担当不了。啊，但是担当不了，
这个我们却要晓得，上帝的旨意是要我们得救恩或者得福，还是要我们蒙受损害？得救恩得福吧，对不对？只是得救恩得福是在哪里得救恩得福？是在生命里面得救恩得福。在生命里面得救恩得福，它需要经过什么？火一般的试炼。啊，那你现在日子难不难过？有没有让你难过的事？有吗？那你能不能，就是说不难过有两种，一种是虽然日子看上去很难过，但是我们仍然能够喜乐在这当中，这就是得胜。好，然后另外一种是这个其实还没搞清楚状况，或者说这个真的就是不愿意进到神所为我们预备带领的这个环境里面，就是逃避。啊，所以我们要晓得这个当神带领我们进入到一个环境的时刻，我们要祷告，那么上帝，你到底在我的生命当中你要做一些什么？我们明白主的心意，我们这个课程就会这个结业的就会比较快嘛。哦，我们一直都不知道上帝在教什么，或者是到底要考验我们什么，我们就会在这个课程当中一直不断的反复。啊，那我们需要真的认识我们主的旨意，而这也需要圣灵的工作。那么再来，圣灵的工作呢，就是使我们真知道我们是神的儿女。罗马书八章十五节，你们所受的不是奴仆的心仍旧害怕，所受的乃是儿子的心，因此我们呼叫阿爸父，圣灵与我们的心同证，我们是神的儿女。好，我们整理一下哦。圣灵的工作，首先第一个是显明主的同在。啊，那么第二个是要光照圣徒的心灵，就是我们的心要被光照。那么第三个是要使得我们能够真知道。那我们要知道什么呢？第一个要知道主的恩召有何等的指望，第二个要知道主在真理当中的旨意是什么，特别是当我们被神带到一个我们觉得比较困难的环境里面的时候，我们要问上帝说，上帝你要在我的生命当中做什么。然后第三个是圣灵的工作，使我们真知道我们是神的儿女。那么是神的儿女跟奴仆中间就有很大的差距，对不对？同样都受很多的训练，很多的这个教导，或者说很多的要求，但是一个是承受产业的，一个是不承受产业的，一个是表现好或不好都是学习的过程，一个是表现不好可能就会被辞退，被逐出家门。所以我们能够在有安全感的状态之下，知道所有的一切都是神为我们预备的生命的课程。然而我们因为爱神的缘故，所以我们想要更好的回应神的心意，于是我们就愿意更积极的来去思想，来去调整在我们生命当中的困难。这就让我们在对于上帝、对于真理、对于永恒能够进入到一个良性的认识的循环当中，使得我们能够渐渐的越来越知道神。啊，那后面其实就是一些方法，那个其实看一看经文大家就知道。而最后呢，我们需要有生命的确信。啊，我们要有确信才能够让生命渐渐更新，真正活好自己。我们要确信才谈得上真正进入到生命的侍奉。我们对于神要确信，我们才能够成为落在死荫幽谷人生命的帮助。那么这个确信的建立非常需要我们知道需要。啊，这意思是什么？就是你知不知道你需要对神有更清楚的确信。有的时候我们容许我们的信仰在一种迷迷糊糊的状态里面，
而这种迷迷糊糊的状态就会使得我们没有办法真正的更新我们的生命。我们要需要知道，我们需要确信，并且让圣灵丰盛的运行动工在我们的里面。我们要知道，我们要有生命里面那真实的事物，真实的主的道所形成的那样一个生命的扎实的东西，我们面对环境试炼的时候才能够站立得住。我们也需要意识到自己的小性跟软弱，即使神救我们再多次啊，当面对新的环境的时候，我们这个薄弱的信心还是常常很无力，对吗？我们需要预备，需要认识这些事情。我们需要透过圣灵明白主的恩召，明白主的这个大能。我们要追求真理的圣灵在我们里面工作啊。所以好不好，这个时候我们有一点时间，我们就祷告在神面前。我们今天就向主圣灵来求，我们需要的生命的力量，心理的力量，我们需要对永恒的这个指望的确信，我们需要为罪为义为审判自己责备自己，我们需要心理的力量。